那一天我们不在夕阳下，看见一对恋人相互依偎，那一刻往事涌上心头，刹那间我泪如雨下。昨夜我正大雨雨中，望着街对面一动不动，那一刻仿佛回到从前，不由得我已泪流满面。至少有十年我不曾流泪，至少有十首歌给我安慰，可现在我会莫名的哭泣。当我想你的时候，生命就像是一场告别，从起点对一切说再见。你拥有的仅仅是伤痕，在回望来路的时候，那天我们相遇在街上，彼此寒暄并报以微笑。我们向朋友们挥手道别，转过身后已泪流满面。至少有十年我不曾流泪，至少有十首歌给我安慰，可现在我会莫名的心碎。当我想你的时候，现在我会莫名的哭泣。当我想你的时候，朋友们大家好，本节我来讲一下这首汪峰的当我想你的时候。这首歌的原曲呢是 A 调，我编配的这个曲谱呢是这个 G 调，比 A 调呢低了两个半音。因为汪峰他的这个声线呢唱歌可能比较高，有些朋友呢如果唱他的原调的话会觉得有些吃力，这时候呢我就选择了用这个 G 调的指法来编配。如果你想跟汪峰是一样的音高 A 调的音高的话，你可以把变调夹呢夹在二品。这首歌是44的拍子，每分钟59拍。然后呢跟原曲一样，这首歌前面的部分呢也没有这个前奏，是直接就跟唱是一起出来的。然后呢到后面的部分原曲的间奏呢在这里被略掉，然后再反复副歌然后结束，因为毕竟是一把吉他来伴奏这首歌，所以不适合就是一个吉他像他原曲那样把后面的这个情绪推得很高。这个乐谱呢实际上小节数也是比较少的，但是呢和弦还是有点多。原曲里面有吉他，它是用 A 调的指法来这个伴奏的，但是这里面呢由于降调我就选择了用 G 调指法，大体上呢是参考原曲的这种听感，也有一些G 调指法上面的一些特性。我们首先来看一下这个第一个和弦，它是这样的，一个小节两个和弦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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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个和弦呢其实在别的歌曲伴奏里面并不常见，原曲的这种声音是和弦呢它听感组合起来的，这个和弦是 G 的大七和弦，听起来是哆西哆嗦这样的，然后再来一个转位，低音不是弹哆而是弹咪，
这个食指从六弦三品变到五弦二品。嗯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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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是 C 的 A D 九。哒哒哒。这个在 G 调里面呢，很多时候我们在用到五级，也就是属和弦的时候，它这个 D。可能它的听起来会稍稍高一些，因为它最低的音在吉他这里面，这个 D 在四弦空弦就是它最低的音，六弦就是 E 就没有这个 D 这个音，所以你比如说，哒哒哒哒哒哒哒，你觉得有点高的话，这个在G调里面呢，这个五级，就可以用这种。这个十一，就是加十一音的这样一个和弦，也是这首歌我编配的一个特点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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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还是重复前面的和弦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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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接下来呢有一所不同。哒哒哒哒。这个呢是一个 B7 和弦的转位，按起来也比较简单，大家参考乐谱。其实这个 EM 呢，你可以是这样的，我这里面按了一弦三品，它是介于这个和弦的连接，音符上面的一个排列，这样来编配的。大家看一下，最这个 B7。转位低音弹 D 这个和弦，这个一弦的是二品，最高的音是西，升嗦 re mi 西，然后变成拉哆咪哆，这样的和弦连接比较有立体感，这样呢就缺乏一些立体感，所以说这个 EM 呢我就这样编配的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这个时候按两个手指是 F 大七刮二和弦。这个一七转位低音弹升 G 呢，只用按住这一个六弦的四品，但是注意右手分解和弦弹的是六弦、四弦、二弦、一弦，这里没有弹到三弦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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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后面呢也没有过于复杂的，我们看一下这个副歌第二个和弦。这个 EM9 实际上是有一个变化的，它的和弦基于这个 EM9， 有一个变化，这里面呢就不是和弦图示能体现出来的，大家要看这个六线谱上面的具体的音符，当然你也可以不变，就是一直是这样的也没问题，我这里就是就有变化。另外呢，有些朋友觉得这一首歌实际上长度编配的也不长，用了这么多和弦，你也可以嫌它复杂的话，比如开始的这个两个和弦，因为你这样弹起来它比较像原曲，你也可以用最原始的G和弦来代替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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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然后 C A D 九，你用 C 和弦。哒哒哒哒哒哒哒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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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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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这样弹起来呢，可能对于初学者来讲比较简单，但是你要追求原曲的这种听感的话，实际就是细微的有一些变化的，这个和弦就变得多了，明明只有一个 G 和弦，可以这里面出现了不同的这个 G， 然后 G 和弦转位，还有原始的 G 和弦，还有 G 的刮二和弦，有这么多的变化。当然，只要是这个 G 和弦，你不管它怎么变化，它没有不是 GM， 没有这个 M 的小和弦的表示的话，你都可以用最原始的 G 和弦来代替。如果你觉得这样适合你是可以的，这样的话呢？会更加简单一些啊。本曲呢主要就是分解和弦的伴奏，也没有过多要讲的。好的朋友们，本节我们就到这里，下期再见。